我要说的是停止霸凌。我是阿 Ken， 阿 Ken 是我，阿 Ken TV 在这里啊， Let's go。 大家好，我是阿 Ken， 欢迎回到阿 Ken TV。 今天这支影片呢，是要来和大家说说霸凌。最近呢，我相信大家也知道，就在报纸上或者是这个脸书上呢，就有看到关于霸凌的事情。然后呢，我就想说要拍一支影片来讲一讲，所以呢，就有了今天这一支的影片了。我在百度上找到了这一个讲解，霸凌是来自 bully 这一词，通常呢是指人与人之间权力不平等的欺凌与压迫，而且呢它也一直长期的存在于我们的这个社会当中。霸凌呢就并非偶发事件，而是指长期性的、持续性的或者是连续性的发生，所以呢它并不是一次性的被欺负。霸凌呢它以多种形式存在，比如暴力霸凌，也就是肉体上的这一个欺凌的行为；言语霸凌，也就是辱骂、嘲弄、恶意重伤；社交霸凌，也就是团体排挤、人际关系对立；网络霸凌，也就是我们目前的这个社交媒体等的这个媒介呢，来散播谣言、重伤等攻击性的行为。霸凌呢，不单只发生在校园，它也发生在职场等等的地方。这种霸凌的行为呢，会让受害者带来身心灵的压迫，而造成愤怒、痛苦、羞耻、恐惧以及忧郁。这种长久累积下来的这一个负面情绪呢，严重起来甚至会让对方产生这种轻生的念头。所以霸凌是一种不可轻视的行为。在这里呢，我要感谢几位网友呢，就为我提供了一些他们自己的亲身例子，所以呢，我就把这些例子呢就拿出来，就是和大家分享。咦，他的眼睛有问题的。这一位 DT 是一位女性，她呢因为眼睛呢有缺陷，也就是她的眼球的这个肌肉呢是先天无力的，所以呢就导致有这一个叫做 lazy eye， 或者是称为懒惰眼的问题。在他中学时期呢，他时常被人家取笑和为他取这个绰号。这些霸凌者呢甚至还会跑去别人的班上很大声的帮他宣传，就告诉他们说，哎，我的班上那边有一个眼睛有问题的人，你去看看，他的眼球很特别的哦。这些言语是想看听，这些言语就是如果你是当事人的话，你听到这一些这样子的话语，你心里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所以呢，那时候的他呢，他就说他一直的埋怨自己，就一直不明白为什么自己和正常人那么的不一样。我不知道在荧幕前的你是否曾经带着恶意呢去羞辱和讽刺这一些身体有缺陷的朋友们。试想想，如果今天你是那位受害者，
你听到了这些话，你自己本身又是有着哪一种的感受呢？死太监，臭阿瓜，笨蛋啊你！ Vincent 是位文弱的男生，他说小时候的他性格比较柔软，也因这本身的名字呢，被朋友取笑，叫他太监阿瓜，因此呢，就导致他的性格呢就有非常的自卑，对自己呢非常之没有自信。由于性格软弱，因此呢常常会被同学们欺负，就强迫他帮这些霸凌者完成他们的作业，甚至呢常常要他当他们的跑腿。无论是校内或者是校外，只要碰到这一群人，这群人呢就会在大庭广众下喊他，我有点讲不出这个词，就喊他死太监、臭阿瓜。设想是在一个大庭广众之下，身边周围还有很多很多的人，当下的他的那种心情是如何的呢？如果是你的话，你自己本身的心情又是如何的呢？还有一位朋友，他就和这位 Vincent 有着类似的经历，唯一不同的是，他说他还受过这一个身体上的这个碰撞，就是所谓的这一种肢体上的暴力。他曾经呢就被霸凌者丢过椅子，在同学的面前呢就带头的羞辱他，甚至还威胁他。最让他感觉无助的是，甚至还有老师呢在同学的面前喊他麻将笨蛋。笨蛋这一词不是一个很好听的一个词语，所以我想校内的这些霸凌的源头，其中之一的元凶会否是来自老师们的言行举止，让同学们呢，让学生们呢开了一个头。这些事情呢十多年过去了，可是呢这一位朋友呢不可以说他还走不出，只能够说他对于这几个难听的绰号阿瓜、太监、死鸡佬带有很大的一个影响，甚至呢会觉得特别的敏感，特别的刺耳。在生活当中呢，多多少少我们也曾经去嘲笑人，或者是被人嘲笑，或发表一些自以为很幽默的话语。这种言语上的行为呢，在一般人的耳里呢听起来是没什么大不了的，但如果这一些玩笑过度了，其实它一点都不好笑。霸凌呢是一种有意图的攻击性行为，最常发生在生理力量或社交力量不对称的人际关系中，是会给对方带来一辈子都带不走的伤害。最后我想抛一些问题给大家去思考，若看到有人被霸凌，你要怎么办？若你是霸凌事件的受害者，你又会有什么样的感受？孩子被霸凌，身为教师或家长的你，又该要如何协助这些孩子呢？好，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为止。我要说的是，停止霸凌。
无论你是霸凌者或受害者，不要让这霸凌循环下去。我不懂你会不会喜欢这类型的影片，也可能你会觉得这类型的影片很无聊很闷，或者对你来说一点意思都没有。但我觉得我有这种感受，我就要把它分享出来。好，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话呢，记得要去订阅，然后要给我一个 like 和分享出去哦。我是 I can 是我 I can TV， 在这里，我们下次见吧，拜拜。